几天关晓彤参加电影节，红毯照让网友很是惊艳，感觉最近她的造型都挺好看的。早上关晓彤晒出自己去纽约看秀的照片，感觉她像是换了个造型团队啊，最近的造型都好适合她，从妆容发色到服装配饰都很适合她的肤色，特别显白成熟的同时又不会很显老。其实关晓彤硬件好，之前折腾的那么土，看着真难受，这样就挺好看的。其实关晓彤本来身材就很好，加上颜值高，真的是随便穿都好看的典范。但无奈她每次机场照和红毯照都是仗着底子好乱穿，结果每次都被吐槽。这次这样穿虽然没有特别出彩，但已经很好看了。只能说身材好的人真的是上天赏饭吃，不过她头发要是不和衣服撞色就更好看了。看关晓彤的头发和衣服是一个颜色，这样拍出来的照片还是有点土土的感觉。而且关晓彤是咋回事儿？现在也才20岁出头吧，眼袋真的好重啊，活像是每天都通宵熬夜一样。不过不细看脸的话，关晓彤颜值已经是超级高了，看她晒出和啥脸呐的合影，可以说无论是身材身高颜值仪态，感觉啥脸呐都被关晓彤吊打了。不过也有网友说，关晓彤总是蜜汁，有一种老气横秋的感觉，一点也不像20出头。